还用修吗？今天我爸去买铲车了，我家这个铲车实在该下岗了。今天早上干活的时候坏到这儿了。哎呀，这回就买铲车去了，这铲车是彻底不能了。坏了就修修讲那点使呗，那啥车还当着明天就不让买，不让买。那坏把段你干活去啊？这不让买。那活我干不了。我去买铲车去了啊！我找个年后我去，你那个买成的给我转钱。转钱啊！我爸跟我大哥去买铲车去了。买了吗，爸？买了。买啥样的？还和咱们那一样的。花多少钱啊？花4万5。把车后边戳着没到家，你我给他看看。那旧的呢？旧的卖1万5卖。预算花3万了。花3万。新铲车已经到家了。来哥。啊！看谁，这就是。把铲车从板车上卸下来。走了啊！来了。把新铲车开到院子里。我爸要把新铲车的前轮胎和旧铲车的换一下。旧铲车的轮胎刚换不长时间，没怎么用，比新铲车的好。先把这新的拆下来。我大哥再把之前的旧轮胎安到新铲车上。来，师傅，我给你转钱。2万是吧？对，过去了啊！过来。这个旧铲车卖了1万5，用板车拉走。这个旧铲车还有个驾驶室，得一起装上。把旧铲车送走了，我爸看看新铲车，买时候都没咋看吧？这往上来就是干活档的啊，不能这儿吧？所有的档都在这空档。这是啥？这都管啥呀？哪儿没写？这得亏我大哥，你不会开。这我不知道啊。这是转向，这是灯光。啊？别直接从高速上这起不来。会开了吗？这玩意儿还用修吗？我知道哪个牛呢？你上哪管啥去？这回我爸知道咋开了，要开着新铲车试试车。